大家好，我是程员外，在这里祝大家十一假期愉快。老观众们都知道，烘焙大赛一向是我这个频道的亲儿子。可惜的是，烘焙确实是比较小众圈子玩的。为了拯救惨淡的观看量，我决定卖卖力气来拖一把，用脱口秀的方式来聊聊比较精彩的第二集饼干粥。或者等明年我把腹肌练出来，到时候正儿八经一拖，那时候肯定有大把流量一起来观看烘焙大赛。看过脱口秀的都很清楚，所谓脱口秀就是冒犯的艺术。但是在当前的网络环境下，很多人一边嘲笑了西方的政治正确，一边重拳出击自己看不惯的事儿，所以必须得小心。首先，所有女性的玩笑都开不得，开不得。黑人女生就更提不得了。至于这位，我一想到开她玩笑的后果，吓得我只想。那咱们来看看男生这边的情况吧。巴铁不能说，这位是 LGBT 群体的代表，不能说。这个是黑人，还是不能说。算了，看来看去好像只剩下他，中年白人男性，那好像已经无聊到没有吐槽的点了，以至于上集聊烘焙大赛的时候，我完完全全的一个字儿都没有提到过他。好吧，虽然这些选手们这也不能说那也不能说，那就来聊聊他们在本集做的饼干吧。首先，他们的招牌赛比的是马卡龙，我是不知道他们是怎么界定的，但是马卡龙在我的脑子里总觉着不应该归到饼干一类里，而是应该归到因为齁甜不招中国人待见的类别中去。但这回他们不仅要做马卡龙，而且还得把马卡龙做出别的造型。Yeah, that's Macron the yummy biscuit, not Macron the president of France.Now, they can be any flavor you like. They must be filled, but here's the twist. The decoration must make them look like something other than a macaron. For instance, the president of France. Exactly. 其实想想，如果把不同颜色马卡龙作为像素点的话，拼成一个超大的法国总统头像也不是什么难事。这场景想想就刺激。不过我这边建议把这批马卡龙的底儿统一做成白色，好随时就能翻转过来组成一面巨大的白色。但选手们第一场是小型甜品赛，肯定不会做特别大的东西。卡洛尔这位粉红头发的大姨决定把马卡龙做成 I decided to make little burgers. Burgers? Little bite-sized burgers. You have got the best accent to say burgers. Yeah, burgers. 他的发音我不知道字幕翻译有没有传达出来，没有的话我来配个音。今天我做的是汉堡包，我最汉堡包啊，那年头可就上集的烘焙之星 Janusz 决定把马卡龙做成西瓜味的，但是他用来染色调味的不是西瓜香精，不是西瓜粉，不是西瓜润喉片，而是菠菜粉。我当时就他是这么解释的。And as well, it gives flavor because watermelon has this sort of planty flavor to it, and I think spinach powder recreates this. 虽然大力水手听了狂喜，但用菠菜做出西瓜味，真的吗？呵呵，我不信。另外，大家都知道这个节目的一贯尿性风格，就是开车特别猛。看久了，我总觉得他们说什么都是在开车。Hole in one。另外，还有人把马卡龙做成了胡萝卜、雏菊等等各种形状，但因为实操能力和时间都有限，导致了前面的插画和后面的实物变成了卖家秀和买家秀。但要说到造型上最难的，还得要数这位盒子物理学家的苏格兰小哥做的小浣熊。他之所以想到要这么做，是因为他有一个玩烘焙的小浣熊的纹身。Oh my goodness, it's not so weird. 这一幕要从哪开始说起呢？首先，我万万没想到有朝一日在烘焙大赛这样的节目上能看到如此清晰的腿毛。然后我衷心希望他在另一种不可描述的场合中抬腿时，也能听到对方说出同样的话。Oh my goodness, it's not so weird. 同样做动物造型的还有本季的颜值担当金发妹子，她以她养的猫为灵感做了黑色马卡龙。但是在介绍她和她的猫这一段的时候，让我见识到了一只猫竟然能有如此生动的表情。Bibs likes to relax by playing the tin whistle. 他就差把一言难尽四个字写在脸上了。巴铁阿杜要做的是冰激凌甜筒造型，这让我突然想到马卡龙为什么不能加冰激凌呢？说不定也很好吃，对不对？主持人和他聊到这段的时候，我仿佛看到了社交场合中的自己。Because when you think of ice cream, the first color I think of is pink. Yeah. You? Pink, definitely. Okay.Thank you. Vanilla, really. 可惜的是，最后这些冰激凌烤成了别的样子。You know, a hot air balloon rather than an ice cream. 你要觉得马卡龙加冰激凌不够有创意的话，那马来妹子做的马卡龙加馅儿，打死咱们也不可能想得出来。那就是沙爹鸡肉味的豆腐。不愧是马来人，下集还能用啥？难不成把三八酱也用上吗 ？I'm just gonna put this onion and start grinding and make my sambal. 接下来进入技术赛。
这次比的是苍蝇饼干。好吧，不管这个饼干叫什么名字，但其实能让人记住的就是这苍蝇饼干的外号。这场一比就能看出这一批选手基本功薄弱，整个比赛也乏善可陈。唯一值得一提的是，本来这次的饼干上要求在最后画上羽化纹，但不知道是语言问题还是怎么样，马来妹子做出了真正的羽毛。虽然评委说很好看但不符合要求，但咱有一说一，这羽毛做的不比那纹路漂亮的多。顺便说一句，机上技术赛的食谱我已经找到，回头翻译完会分享给大家。按照完全版的食谱来做应该不难，有兴趣的可以在家里试一试。来到经验赛，这场出乎预料的精彩，很多选手都可以说是超水平发挥。这次的考题是用饼干做出各种立体面具出来，这回各位选手的长处就显现出来了，有的特别擅长裱花，而与之相反的巴铁阿杜就完全舍弃裱花，一口气疯狂烤制了90多块饼干，插花式的组装到一起，别有特色。虽然它是巴铁，但是面具怎么看都一股非洲味儿，感觉一戴上立马就能唱出。马来妹子这两集做的都让人印象深刻，上场技术赛的羽毛显出了她的造型能力，所以她的面具就做得繁复无比，叹为观止。但马可西做的面具在精美复杂程度上可能要更胜一筹，他最终也凭借着这个作品得到了本周的烘焙之星。有做的复杂无比的，就有做的简单的。上周烘焙之星烟弄时就走的比较取巧的路子，这种先进艺术我是真的不会评价，只能说他这个作品我上我也行。只有18岁的麦萨姆小妹妹做的就更简单，她做完的时候甚至离比赛结束还有1个小时，这可是烘焙大赛难得一见的场面。她自己也在怀疑是不是做的过于简单了。 There is a side of me that's like,Why you finish so early? You could do something else. 饼干粥大家一般都会用比较结实的饼干类型，就算不会特别的好吃，能把整个作品撑住是最重要的。但每年都有人不信邪，偏偏就要用与众不同的饼干。去年那批碎掉的马还历历在目，今年红发老太太偏偏不听劝，结果做完之后正在得意的时候。Anybody want any help? You finished? You finished? Yeah. I think I'm okay at the moment. Thank you.Oh, no. 大家都知道烘焙大赛是全英境内最受欢迎的节目之一，看到这一幕的时候，英格兰观众肯定会说啊，裂了裂了怎么会裂了呢？苏格兰的观众肯定会说啊，可惜了怎么会裂了呢？北爱尔兰的观众估计会。最后评委们在权衡之后决定淘汰的人是麦萨姆小妹妹，虽然很可惜，但18岁的她还有大把青春好年华，估计她也会一直烘焙下去的吧。好了，本集就到这里，再次祝大家11快乐，大家吃好喝好玩好。明天烘焙大赛的第3集会在中午12点准时上线，喜欢的可以去蹲一波，也千万别忘了给这个视频点个关注点个赞，这对我非常重要，拜托大家了，点赞越多更新越快哦。那咱们下期再见，拜拜。